爵士方块，前交叉，左斜后，右斜后，左脚前交叉，这样就第一个方块。听到就很想笑吗？这个是第一个吗？来好，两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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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们来数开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个方拍一样是爵士方块，可是要右转。一样是前交叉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个方拍要加上手的动作。吐屁股了，撑起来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就第二个方拍。好，我们把前面两个方拍连在一起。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三个方拍走一个 K 步，右脚后斜前，左并点，左斜后，右并点，右斜后，左并点，左斜前，右并点。好，这是第三个方拍。来，数拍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是第三个方拍。接着第四个方拍，其实身体的动作很简单，右脚跨过来，两拍，摇过来，两拍，再右摇，两拍，再左摇，两拍。这样就结束。